那因破鞋其实真充富，那么自己所学习的在讲是非常的千方百计。那充分去耽误着大家，而且在浪费着咱大家人的时间。因为这时间在讲是非常的可贵啦，那如果互咱大家无法度先业智慧的话那大家遮嘛会使讲是背了解偌济，安尼就非常负责。那因为咱迄间咱领的敲电话互学，互学来讲电脑师无解，因为安怎讲呢？应该是平安人自家互我所讲应该是该做这事的对吧？你去差时间呢，较无差你若讲差过来间安尼可能就较简单，但是伊无解或是家己较知影，当然伊无法在所较浅因为知影讲你叫咱大家学习呢，互我嘛足紧张呢，毋知要安怎好，毋过呢，既然事先就答应建议，真正有学习的机会呢，互我就要学习的所以讲伫这个创作的当中呢，那么中行的所去总结的可以较少啦，那么而且呢向咱各意见的讲一个道歉，是讲因为无法的较缓慢，这学习体会较缓慢以后若讲佫有这个机会，咱认真知影的会当去较早甲互我讲互我考虑，较袂迄个，较袂感觉讲时间较少，这准备好势即马咧在耽误安尼就较毋好，所以讲有机会啦，不过是电脑师若会办事，电脑师来讲然后呢，既然已经来啦那么或许或许会当交给各位前沿大众的来学习的就叫做咧学习啦，那么我今天讲这是头一天的那么是头一天来讲者可能嘛是爱以头的对有了解的做关键伊的这个研究可以叫咱大家自己学习的那么这个咱平常拢是讲做关键嘛无咧就是讲单经这种有人安尼讲当然咧，我真写一下，做大师发做单经，伊这是伊的权利。伊的权利就对啦，就是做大师发布单经，那么是咱平常时，咱拢讲是这个六字坛经，还是讲单经，这种有人会讲。那么呢，做单经来讲起来，其实以咱一贯地主，伫修炼的当中呢，这本经典。应该是咱道场甲言为了的一本必读的一个经典，就是六祖观经。因为六祖观经为虾米是咱必读？因为咱六祖伊所讲是顿悟法门，那么叫咱一本这个学道会使讲就是那么上通的。所以讲，咱这个就是顿悟法门嘛。那么会当来上这个六祖观经，应当会当去甲伊深入体会了解。卖到有咱证明了，咱今日所见的都是道经至今
前的经。那么买当更加清洁，咱今日去修炼读道，所谓科书，是要修福报，还是要修了脱？是要修正法，还是要修顿法？那么伫啥物时阵得到顿正法？啥物时阵会当得到顿法？那当然是咱大经内底咱有去甲领会了后，咱就会去体会嘅。所以讲咧，伫大经内底伊会当真正严格，互咱会当了解嘅。那相对伊内底咧，那么最主要是第三品，还是医文品，那最主要是这物件，伊会当真正来排除了伫咱修炼当中，那么无法互人去了解伊的情形，因为安怎讲，话是讲，真相，袂当了解事实。话是讲严谨会当了解事实，话是讲用啥物方法会当了解事实。那么到底是爱修啥物方法，咱才能了解这个事实。那当然咧，伊这个咱这个做大经内底，那伊会使讲是讲甲非常的清楚。那么咧，咱会当甲伊心领意会了后。家属会当家己运用在咱自身，因为在过去祖师呢，拢是修甲临门一脚，那么去拜六祖了后，那么六祖呢，就用这个临门一脚，甲伊处理。所以讲咧，这个大经内底伊顶内底有讲到的祖师，咱来甲修，去拜六祖伊师了后，伊就当得到这个心应大法。第一，伊已经是修甲你万法归一，咁是修甲先差迄个临门一脚，咁是，那么经过六祖咧，伊迄个当下内底，那么呢，会当临门一脚以当下人也意见，体会了这个你若是已经修甲了，万法归一，依归唔知，你即使是讲六祖临门一脚嘛无可能成事。亲像讲这个五祖咧。敬伊的地主，敬上才收义嘛，敬神无敬神，敬神也要亲像所有传互伊啦。那么伫这地主当中内底有几个写字的，嘛算是亲像大师写收义尔嘛，来就是六祖嘛。但是亲像大师写收义敢有敬神，当然伊是无敬神。马大讲这地主内底，有法在咱做建设，所以讲咧，这个所在，伊甲去讲到建设，会当民心建设、建设生活，建设幸福的当下，这个物件，就是咱以人生这人生处在上界重要，那么人生一定爱去得到。若有咱的人生呢，来到遮，来讲空在空在人间10岁啦，最后嘛是了不归咯。所以讲呢，咱今日拢会当得到了这个大道，但是咱爱自己，咱是先得后续。虽然咱得到会当超生了事，你不得到会当超生了事。但是你得到会当超生了事，毋你嘛爱方各管管。所以讲咧，伫这所在，咱会当去了解，咱
咱是爱以先进，那么后续，咱若无先得到了后，那么慢慢自己去见到，那么成就嘛困难。那么伫咱成就迄天，都在仪式中，咱就能得到了，没有错，那么呢，咱的这本书呢，就咱有意，咱先见到，在这让我们讲这个。因为咱袂当体会，咱袂当退避着微笑，因为咱是先得，只不过是讲伫这个技术方面呢，咱讲咱是知道。其实呢，咱这条民主指标后，为什么有开设这个发挥？亲像讲因红来做关键班，那么经常是的前专班、第二班，那么花莲。就是数据班，任何一个单位，无非就是要互咱会当真正自己去亲近。我觉得真个很记，信是真正爱来这条，信是真正爱行这条路。那有因为就是讲，这个人一定到了后，不断参班，现在是讲家己会当自身。主要是这个慢慢借着经验，来领会，那么演出一起，在这个所在是互咱意见，对对。那么呢，互你慢慢体会着了后，对你自身当中流露，那么所流露出来，那么的这个智慧，甲这种的偏见，咱再当慢慢。才会欢喜的，才会欢喜。伫修道内底感觉有影咧，我呢一路来学习，那么呢伫这种做东西，那么就着修行的当中来领会了解到伊的存在，甲到伊的可贵，那么咱会愈修愈欢喜。那么呢，伫这当中呢，咱会慢慢付出，因为这是钱嘛，这投资的是一定会看钱的嘛。当然，咱的用心多是不共款。那么你用心多，不共款，你体会是愈济。那么呢，你印证着这个道呢，嘛会愈来愈济，会愈来愈清楚，愈来愈直接。所以咱来甲修为什么讲我哪里参班拢是这样？未参班的就是参班，因为有参班的就是研究有体会，咱会当更加去了解到这个道伊的真实性。感觉修道真理真真，咱不断付出，所以印证在咱内心当中呢，愈来愈清楚，愈来愈了解。当然，你会气而不得。你如果你较温柔，较袂拄啊好，你都会想讲你来打翻做道，你来学习，你来成功表现。你一定啊，无论任何较大的环境，你一定会愈来，你拢无去互伊认识去，因为你，咱朋友的事情来讲，你一定有价值啊。像咱这。我这个年代细汉物件足快的，你食个物件是困难。咱庄脚咧我较早有这个红菇红菇内底有红豆你是爱食个红豆嘛，爱食红菇，当然是迄红豆去比红菇较好，所以讲你去教个的时阵呢，安怎讲呢？你食到尾就是一定红豆就感觉加落去，因为讲你这好的物件，唔感觉食落去，因为足好。所以讲呢，伫这所在，你经过伫这小讲泛化的内底，你不断的付出，不断的参悟，那么呢，你会当慢慢去看到这个道，去体会了这个道。去了解着这个道，所以咱会感觉，你我自己世人
会当无受益。哦，那么既然呢，那稍纵即逝，因时间一过，哦，那么人生无常跟无奈，所以我哋咱会做珍惜，是做珍惜。所以你愈了解，你会愈保险个。所以我常讲吼，为什么咧谈班人是这样？因为就是愈了解，感谢。那无你拢听无，你班就袂来啊。哦，啊，伫修道内底，你若要自己去见道，拢是看理想，看理想是安怎？哦，那看理道清好就感觉这道好，安是安尼。那看理道清唔好就感觉安尼这道好，但是，哦，啊，所以讲咧，有当时咱还袂了解的时阵，看人修道，但是道当是安尼修咧，道唔是安尼修。哦，究竟人有伊不足的所在嘛？但是道伊是绝对的。哦，是人唔好，是道唔好。哦，啊，所以讲咧，伫这个所在，咱若有去了解着了后，咱袂去看上修道，咱袂去看人修道。无论安怎，咱拢听这个道，听会着。无论安怎，咱就是一定会去付出。哦，会去付出。因为安怎讲，咱知影无心佛、无道佛、无行佛，所以讲就是把握了每一个当下会当做的，会当修。哦，啊，这个伫这所在就真正会当看见咱对了道的认识度咧，那么会愈来愈深刻。当然咧，你更加是当做认识。哦，那么咧。咱若有谈班，哦，要体验嘛。你问题小食饭吼，你要咱去看到见道，敢有可能？无可能，你体验嘛？感谢啊！啊，无现在讲是体验班，哦，为什么咱线下的经书？因为经书真理就是咧启发着咱本来所具有灵验的智慧嘛。哦，啊，咱来讲，启发了着灵验的智慧，咱来看着这个经呢，你来看者，无你智慧无够，你来去理这个经呢，经呢是无形无相的。哦，啊，伊无形无相，故意是存在的。那唯有就是用你的智慧，你才有法度去启发，你才有法度看着。啊，就都是以前经典。甲咱讲大乘普贤先足先帝，大乘普贤文明立法，大乘普贤中庸万法，我不必依然中正法道，敢是伊看得到？伊是看得爱体会的，哦，其实讲起来啦，哦，凡看的这才袂少的，其实拢是道的显化，敢是？哦，但是咱不讲这无去解到这个道理的时，咱讲道理个，因为讲我有机会道，如果我做出来辛苦来，这种无道，伊自己辛苦就是道。哦，是咱无了解的时阵，咱会感觉道看袂见。哦，但是咱道主为什么伊甲咱讲大道，哦，甲咱讲大道普贤，但是伊存在。哦，啊，伊会住在这间境界，无非就是哦，文人来到文归道，文言来到文归道，伊照着这啊清净经所记载，无非就是咧启发咱。要启发咱，互咱有一个方向，引导咱要安怎去体会了解无形无相的这个大道。所以讲咧，为咗讲呢个，咱就自己时间。我舊先年頭正就是咧，法就是咧救國精神啊。但是呢個精神咧，就呢個咱救國精神，今時呢個係最有所嘅意義嘅。今時咱係即個命運抗好嘅當中內底，是咱家己改變，是政府去甲咱改變，是咱家己改變。啊，所以讲咧，伫这所在，咱必定爱借着学习，来经历，那么咧会当考验咱的心理，咱有办法就慢慢来提升该目的，
你若要借着经济的解法，咱这去解解决的，较无简单。所以讲咧，咱伫感情道理了后，相对，咱虽然咱是毋是讲已经圆满，但是咱是毋是已经咧定住着咱内在保护的物件，相信是拢有嘛？敢有？敢要改变咱的？敢有啦？正常是拢有啦。当然无法难知，咱讲咱可以先难改啦，这个第二无变，实在咱就知影讲唔好直接改，后就去改。所以讲咧，这个时阵，咱更加需要在个感情道理嘛。用情理不断增强，增强咱的智慧，提起着咱理想想法内底，要安怎去注意，要安怎去减少误点，来成就较侪对。那么而且办法，当然较多是比较简单，所以讲咧，就是单身来说，当然是在一贯上来讲，这本咱会当真正去甲伊体会了解，其实咱会有坚定起来。那么伫咱修道的道路上，咱会当真正的，把将一条一条的去印刷，袂讲修到半暝咱就讲无应该来讲，我听伊敢知影，迄安尼安尼修安怎，会当去看咧啥货，灵魂会出窍，会当安怎。你若有研究，你就会叫做有趣啊。你若无研究，那么呢，着重在这个实际道界，你就要研究。那安尼可是咱一定这个顿悟所以讲咧，会当选定分做单边咧，讲起来实在讲是正确。那么咱要安怎会当好好咧来做一个学习，咱会当更加深入了解，互咱每一个人在修道的道路上面，袂去为偏差去，那么咧更加会当清洁，爱互修欢喜。那么呢，会愈修愈精进，那么你这个或者对于了这个头前这个达座大师发布观点，伊的这个研究而且呢叫咱大家做伙呢来做研究探讨，为什么伫伊专业内底？伊要用达座大师发布观点来做这本经书的这个名称，那么也意义是相同的那么呢，当然伫达座来讲起，那么达座是咱中国上宗对了伊这个达摩所作，传互这个宇宙秘课，那么呢，三座经函，四座的德行。五座统领，加了这个第6座，这个会员，这个会员，这个会员总数，那么呢，你这个这是这个上宗，以上宗来讲呢，也就是咱车上分讲，伊为上宗第一代，上宗第一代。那么呢，以这个上来讲呢。也就是讲，咱对于上来讲呢，伫这阵伫灵山会上莲花仪式，那么呢，在尊者伊甲普然仪式，先为了上宗第一代，上宗第一代。那么呢，对于了伫这个上来讲的，那么对于了这个上宗来讲的，伊为什么是上宗？那么伊发的当中内底，那么伊有了解这个含义，有了解这个相义，那么是上内底讲的是显而有显嘛，会使讲是理想的显啊。有当这讲现在就现在去，毋过呢，咱
如果若是讲会当神灵意会，伫迄个当下内底，你就知伊动机，你就知伊动机，哦，啊那无，你就会看到，你就我拢了解，哦，亲像莲花微笑，手脚无只会应用放动，三星地主甲咱写着尊者，伊会当破解一切，所以是这样的。哦，安那你看无看？伊较奇怪，细孙就讲咧讲经说法，而且伊讲手脚无只会自家用啥？哦，毋过牵着天下，以神灵意会，心命大法，哦，伊会当真正体会得。那么这就是哦，以相中，那么咧给大家传承的来，伊会当咧，伊的佛法，啊，伊用的这个佛法。哦，所以讲咧，这个上中都会应用各种教法方法引导他人，所以讲咧，会当清楚了解什么基础，基础，哦，伫一句话内底，那么你我都去家体会着，哦，伫咱咧道德内底，伫一句话内底，哦，伊就是一个传承，哦，这个心法。但是，你若无法度了解啦，伊无法度知，好，那么呢，这个其中的这或是，好，那么呢，这个就是一个暗例的对啦，什么是义空嘛？那么这个就像书不义空嘛，那么我们自己了解。哦，那么以想中来底，那么以想书以底，以底上来，以咧传承的当中所讲的话，伊的这个经验，所以讲咧有一位经验，那么呢，伊就问啦，伊讲狗啊，敢有回事？狗啊咧也有回事无啦？伊讲狗啊，敢有回事啦？师傅甲伊讲无啦。书感功夫，那么呢，这个经，那么这个经呢，是根本上至诸佛下至人民，该有不行，为什么狗会做不行？咱大家拢知影，究竟的众生就是种该有不有要求，主来不行。那么而家为什么呢？这个想出也功夫，也功夫。咱当上，当然是上无嘛，这个经营伊就伊这所在伊上无嘛，所以就问啊，那么为什么，相比诸佛下至人意，该有为什么这个高嘛是真正的众生，所以那么这样子来说，为伊有业色，为伊有业色。咱体会是有话咧，你若是有佛性，你就也高兴；你有佛性，你就会做唔对。你有佛性，菩提本如千经嘛，感谢菩提本如千经嘛。那么咱今日知影就是讲，为什么会去做狗？为什么会有歹人？因为以前是有业色，今日大家有机会，敢有？所以讲呢，伊就是因为不流落了这个佛性，伫伊个道下内底，伊个佛性被了着业色来抗掉。所以伊是咧讲，伊无佛性，是因为伊个有业色。今大家咧，像我咧讲的话，你是以前咧，今仔日下晡上堂话无日头，到底是日头还是无？敢有？安尼来看无日头，安尼无日头，安怎无日头？是
因为日头只有乌云卡，所以咱讲无日头。那么上师咧交易经营咧讲的是安，因为这个乌叫卡的，咱就讲伊无日头嘛，那么伊就讲这只狗啊，伊无不行，就是因为伊有食性嘛，爱食性啊，无是狗不就丢路啊，那么如果咱这个是在修炼啊，不管，咱就是带只往心啊，带只往心有业性，所以咱无丢路了就不行，所以咱这个你真正那么呢，变啊，你真正呢会当。你会当真正气道修行，你自从好好来修，互伊变度日了后，你的福性就流露嘛。所以伊在讲的福性是因为毋是无福性，是伊叫业是看的。咱就想起来共款，毋是无急，急逐工都有，是会知影今日伫下晡内底是因为伊日头只有乌云看的，咱讲伊无日头。当然，咱知影日头是无看，但是毋知影人伊有无其他个日头，敢有？有啊！安尼互我比这个，咱听有啊，听有所以讲的伫这当中的因为，这个上师呢，伊咧传承了解这个佛法，伊就是类似用这一种，这叫做那么呢，这种叫做机锋的话就对了，机锋的话，所以讲呢，那么为着是要互弟子呢，会当无益真如发现。咱大家有体会到？而且甲你讲伊就是要互伊无益真如发现。因为这个经营，伊知影所有有情的众生都有不行，结果这个上师甲讲过，伊会甲讲过，就是像遮咧讲的，要互伊无益真如发现，毋是伊做，是伊自己业识看的，是当下内底达无不行。是因为非性真如发现以后乌云看的，毋是无。所以调单安尼讲，就是你启发了解安那，你启发了解，互伊会当悟出真如发现。所以来说这些，甲咱先讲，今日乌云是日头咯。那么呢，这是讲出伊的意思就是安，你引导伊，这是真如发现伊的存在，伊的存在。所以伫咧前面咧修啥，咱讲讲安怎啊？毋咧修炼啊，淡薄啥物有业啊？毋咧修啦，淡薄有业。你太有修，你若无有业者，你较爱修。所以讲你太爱修炼，因为咱已经有念业去了。毋免修炼是，你就买有念业，你就修。三步都行了，你才会说。会说就是因为有惊人嘛。所以讲天赋就修，但无有业。所以讲的咱今日，那么伫修炼的当中，不会就是去经度了解业识。真如挂在一切的业识，那么互咱真如发现呢，会当一来流露。所以讲咱歹的愈少，就是咱的佛性愈流露，敢是安尼？咱若如果歹的愈少，就是咱的佛性愈变愈浅因为这个日头来讲，在乌云天有当时比较若隐若现，有看到日头嘛。有一种的时阵是完全乌天地暗嘛，乌天地暗即是完全拢无任何就是不个光，就是讲一个人已经歹到歹，
毋是伊人歹，吼，伊的品质劣势毋够重的人，吼，所以讲咧，咱咧使用200万，你收掉了解这个特色，那么可能自信会更多，吼，所以讲咧，那么吼，表咱逻辑真有发现啦，吼，那么自信先建设，吼，便于开放，所以讲伊安尼就是叫咱开放。你若想袂到，真的你就是开悟了；想袂到，就拄啦。乌天地啊，斗一斗，你唔知一斗是做啥？你若知开悟了嘛，吼。咱大家应该是了解了，所以才叫咱开悟。其实咱已经是得了很大所以讲呢，那么以核心思想不是分于教育目标。是自明之见解成分，那么这个是以顿悟法门，顿悟法门以所去传承的，以相应的不立文字，不立文字因为，那么呢言语道中，当然有讲的天气呢，当然如果你用形容的，就一点语道啦，咱你听到你敢听得懂？因为咧讲咧，这个道咧，伊是千经于不改，无形无相你咧听咧，安尼想想，道是安怎，这道是真正道啦，道无这物件，所以我哋伫这个时阵，那么也是讲这是顿悟法门，所以讲咧，以上书咧传法。伊会当做安尼来做，互你真正当用以往的话，伫当下内底，互你会当记认清。顿悟法就是这样。你像讲破例出现，问主千千，但有初心别了前分，这种的就是顿悟法门。你当下内底没有百般莫了的，所以讲咱咧修炼是啥物？要绕着一大圈的修炼，用这些方式，因为无像安尼你当下来的一天，所以讲为讲讲念经的身份，其实是咧借着你念经内底，慢慢去体会出了解佛性，但是这个理论礼佛比较严。若亲像大师伊教我这个，伊的法门说本来是教书但是伊教有见性，他们见性，但是呢，因为人一定爱用讲法，一定爱用讲法，因为来讲呢，法图那个法图，这个讲顿讲人有理顿。法本来就有讲法较顿法，是因为人有理顿，所以讲咧，较顿咧，你一定爱用讲法，慢慢来看，对下乘法进入中心，对中心进入上心，佮进入了就大乘法。那无，你无安尼来引导下乘人、中心人，那么这样呢，那么伊用因符作分一个啦，所以讲呢，咱必定法是应人而说，应依而说。来讲顿显有，那么应在时间，无非就是你启发了自己智慧，由下乘人可以进入中心，进入了个上乘，再进入了个大乘法。所以讲呢，伫这个所在，那么伫这个以基础过自身修正，那么呢，将日常生活中参究真理，直到最后悟到，这就是真正认识家己本来的情况。所以讲呢，以这句话来讲起来，尤其是最有了解咱最重要的修持，我来讲较早是先修佛的，
收甲人文比较，伊就毋哪去规划啊。哦，咱真是无共，咱是先互咱知影一个一是对象，毋过咱敢是真正对着，敢是真正体会着。哦，这就是我自己本来的情况，甚至已经当下体会着。所以讲呢，咱就是讲爱透过自身的修炼，咱一定爱在道场上学修讲办法。那么学中做中学，无论是顺境逆境，以学修讲办法当中来显悟出道理。啊，拄好我有讲过，为什么咱大家会死而不做？就是咱已经有体会着，哦，因为讲已经有家庭阿嘛，家庭阿就代表已经哦有看到这个道啊。哦，这个道经地经、天经经，100分上无你嘛来看50分、60分啊。哦，啊，所以讲呢，伫这个所在，哦，经过学修讲办法了后，哦，直到最后无道。所以讲呢，咱一定爱出来学、出来修。所以讲会出来的人会出来的，因为安怎讲，伊要经过道理的启发，伫学修讲办法内底。来主心修行，他没有这个因缘啊，哦，所以讲呢，哦，咱会当经常参悟呢，其实就是咱慢慢行用了解这个道理的这个规矩，哦，言我的并非注意，当然咱体会着啊，咱一定是体会着但是伊体会着。哦，伊刚刚踏入佛道，无论之处，哦，真正懂得空性的真实。那么由处呢，咱一定爱幕后提修，幕后提修。哦，就是讲你体会着了后，因为安怎讲呢？你体会看到这个道了后呢，你已经有看到，但是毋过伫你内心当中呢。未真正达到空性，未达到真正空性，所以讲呢，你体会着了后，所以讲这个目标你追求，伊是千辛万苦的啊，所以呢，你一定要照条件开始爱安怎呢？爱提修，提修就是慢慢把咱心中内底不好的评估了后，再上来印证了解这个空性。我怎讲呢？咱这样做，你已经体会着啦，但是你的实际性未达到空性。就是讲你有看着，但是你未到迄个条件达到圆满。所以讲呢，你幕后起修，那么伫这个时阵呢，你开始修持，因为咱讲我是空性，未清净，未覆盖。所以讲呢，起修就是讲慢慢要除掉，那么呢，咱内在一切不好的物件，可以达到了解不舒适、不舒服、进步马蹄，它就正是本来的幸福。伫迄个时阵呢，咱真正印证符合了这个空性，当回到我的见证，所以讲呢，我其实一直到。解除其中烦恼中以多其中了后，先就了不个。所以讲呢，我就讲到这，我讲来实在我个人是意会的，刚好所以讲呢，伫这个所在呢，这个是以上的应该啦，上的应该都好。所以听着尊者是上中第一代。那么呢，这个六祖，那么呢，六祖呢是，那么伊伫迄个西方，伫这个听着尊者开始等，听着尊者开始等，那么到了这个，那么呢，上中这一代呢。
就是这个车的真相那么上中传到第28代，就是这个达摩祖师。就是这，因为达摩祖师呢，来到东土时，上讲这个代嘛。那么呢，伊就这个这个车的真相开始等伊第28代，那么回应祖师伊33代。这是由要求这个加入真正开始等的时阵呢，那么回应伊就是为33代所以讲呢，这个是咱十祖咱十祖呢伊这个经验如何传到了这个十祖传到了这个十祖。所以讲呢，这个大师来讲呢，这个大师呢，就是讲十祖是中国上宗大师上宗大师。那么大师也是天命尊，要互称呼做大师呢，是讲伊是福德智慧富足的尊称。那么伊现在要称呼大师，其实是干这个释迦牟尼佛释迦世尊会当称为了大师而已，其他的拢袂当称呼为大师。只是讲是后来有人甲祖师已经达到了第一心不乱，现在是讲达到明心见性的人，拢是甲称呼做大师，拢甲称呼做大师。所以讲这个大师呢，是后来的有人，那么有阵是祖师还是讲已经建立第一心不乱，还是讲明心见性的人，来称呼做大师。那么这个大师是干加慧真德会当讲是大师。所以讲呢，以这个大师来讲呢，那么呢，伊是咱十祖，伊是祖师嘛。所以讲呢，祖师后来，咱就来称呼做大师，那么来称呼做大师。那么现在来就是这个法宝，那么这个法宝呢，也是三宝之一。这个法宝来讲呢，诸佛所说妙法，可断彻正经，破迷开悟，断烦恼开智慧，又为九法界所尊重，十祖咧所尊重。所以讲咧，这个所在，这个法宝，以啥物？咱修学道爱感受道理，法宝就是道理嘛，就是真理嘛，就是道理是真理。那么呢，咱会当去感受，所以讲咱伫咧修行内底，一定要智慧传授。为人来到道理呢，这个听到道理就咧爱看，甚至伊就无爱人，伊就无爱去来听啦，伊无爱听。但是呢，咱若修行，咱讲修福不修慧，慧中福中嘛得罪啊，修慧不修福，慧中嘛糊涂啦。今日是这个，咱若做讲道场内底，我做我这个就爱要叫我来做什么？我做若我做啥物代志，我来做代志就好啦。敢会当安尼？我係唔知道，我咪自己修行啊！你看我嚟做樣，嗱安尼個講法嘛，有影就對你，但是咱來去了解，你是咧修福報。那麼就非來講嘅，你一定要去感受。若無，你無感受到你，咱講一課教到的，為啥物？因為你個因為你要接受